OK， 那我们今天继续下去哈。欸，谁给我放鸵鸟哈？这是我的家园。但创造模式，我觉得越多东西越好啦，基本上。哎呀，先讲好了。那我们今天要讲的是，就是花小鹿到底讲了没啦？好烦哦、喔。没有，我们要开麦。我们先讲雪玲好了。然后其实我没有印象下面的、欸，我先讲一些我觉得比较重要的好了。我先讲一些我比较想要讲的。哦，对对对，我觉得仙兵也很帅。然后这边还有那个小爱，稍微看一下好了。然后我就要多吃一点花悠悠。奇怪，我觉得这些都比机甲美啊。机甲差它可以变身吧。哇、哦。在哪里？好，我们今天要介绍的是我们一样再给你看，我们按照顺序来。哎，有荆棘草这种东西哦，一般比较常见的植物。好，那你看看一下荆棘草可以做什么 ？Oh my gosh！ 那、啊、我的草地怎么被拿掉了？草地算是在哪里？我算方块里面。So， 欸，我们来种东西啊，那个米卡，卡米，我们来种东西，卡米，卡米，你要做什么？我们这边要种这个荆棘。哎，你要萤火虫吗？我觉得把萤火虫打破好美啊！你看它飞出来。好了，就这样。